就是在 B02 啊，先做 B02 啊 ，B02 就是下一张，点 set on 有没有？这前面我讲过嘛，你就点下去之后的话 ，set on 什么呢 ？on click listener 对不对？那建了一个 listener， 你需要告诉他说你要在哪个 view 上面去建 listener 呢？那你就告诉他 new 哦，要建一个新的 listener 在哪里呢？在 button 这个 view 上面，帮我建一个什么呢 ？on click listener。那这个时候的话，一定有个小括弧传递参数，大括弧去实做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一定会有什么后括弧？后括弧就是前面这个的后括弧，再加一个分号。那你游标放上去之后的话，就可以新增未实做的方法嘛，对不对？哈。那也就是当我点了这个按钮之后，我要做什么事情？哎，那你想想看，是不是说我应该做的就是几个地方？第一个，我要先怎么样？先把这个 P， 那 P 的话，我刚刚讲哦 ，P 指的就是预设值是 D0， 对不对？那你点的下一张，是不是那个索引值应该就要加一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就在底下按下一张的时候，就 P 加加，就是 P 等于 P 加一的意思哈。加一之后的话，做什么事呢？哎，你加了一之后的话，你要判断。判断它是不是已经到了最后一张？如果说呢，哈，它的值等于什么呢？等于抗者，那抗者就是它的什么呢？总共的，我刚刚讲过等于6嘛，哈。如果它等于6的话，表示说，因为正列是从0到5嘛，那0到没有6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它当它这个值等于6的时候，那表示什么呢？就要归零。为什么归零呢？就是说从第一张开始，哈，那其他就不处理。所以这边的话多一个判断。再来的话怎么样呢？去载入那一张图，那怎么样载入？特别注意哦，在 image photo 哦，它有个方法叫做 set image， 特别注意哦，是 image 的 resource。resource 的话呢，需要给它一个什么？不是一个路径哦，不像说其他的像 Visual Studio 是给它一个路径，而是给它一个什么？给它一个 ID 哦。这个地方的话，我前面讲过，那 ID 的编号是从哪边来的呢？从这个地方 image ID 的正列。里面的话塞给他一个什么？塞给他一个，比如说我假设我本来是0，对不对？加一的话变成1，那他就会去哪边抓呢？去上面这个阵列嘛，对不对？上面不是有个阵列？阵列在这里，对不对？这个是0，第一张。那一的话是这一张，所以他会把这一张去抓到。那这个地方哈，我会抓到这个 R 之后的话，再去哪边找呢？再到 Channel 里面有没有？有个大 R 嘛？啊，不是有编号？就编号。就会记录这一张图档的实体位置，再把那一张的图载进来，哎，就完成载图的动作了。那一样的方式就是说，那我如果现在加之后已经一了，对不对？再加再往下，那就变2啊，二进来的话就载2、3、4、5，第5了之后有没有？再加就6，可是6的话呢，已经等于6了，那就把它归零，有没有？所以你会发现6就归零，6就归零，啊，那底下的话。我加了这一行，这一行要做什么用啊 ？Set title， 那什么叫 set title 各位可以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今天哦按下一张，你会发现呢，按下一张之后的话，我如果希望上面这个讯息也跟着改变的话，这个叫做 title。那我要怎么去改变它成为第几张，共几张？有没有？这个是第二张，然后呢，总共有几张？那这个讯息啊，实际上很简单。在 activity 本身的一个方法叫 set title， 所以你直接打一个 set title， set title。